陷入闺蜜干政风波的南韩总统朴槿惠10号遭到韩国宪法法庭弹劾，成为韩国宪政史上第一位被弹劾成功及罢免的总统。其实回顾历届南韩总统，几乎下场凄惨，有人被政变推翻流亡海外，还有人遭到刺杀或是涉入贪腐，晚节不保。前总统卢武铉甚至在卸任之后跳崖轻生。有风水师直言，这一切其实是因为青瓦台的风水出了问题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 마음 아프게 해드린 점에 대해 송구스럽게 생각합니다. 국민 여러분께 깊이 사과드립니다. 재판관 전원의 일치된 의견으로 주문을 선고합니다. 주문, 피청구인 대통령 박근혜를 파면한다. 那司法如果追溯其中13条当中有一条罪状成立的时候，大概就是要坐牢了。 如果要回顾起韩国的政治史上，这是每一位总统几乎都不理想了。 总统这个被认为是被诅咒的职位，除了朴槿惠因为闺蜜们遭到弹劾，而她的父亲朴正熙从1963年起担任南韩总统长达18年，在他的带领之下，创造了汉江奇迹。南韩人不仅脱离贫穷，更一举成为世界第11大经济体，但却在1979年被自己的情报首长枪杀身亡。 那除此以外，当然就往前追溯，1974年的8月25号，朴正熙总统夫人这个陆英修女士呢就被开枪射杀了，所以这变成夫妇2个都是被枪杀死亡啊。 而不只是朴正熙下场凄惨，第一届南韩总统李承晚为了长期掌权而选举舞弊，被迫辞职流亡海外，最终客死他乡，连骨灰都不被允许运回国。第11届总统金斗焕和第13届总统卢泰愚则因为贪污遭到判刑。 你像金泳三，他标榜的是文人总统所以这不是军事强人了啊。可是到最后引发了金融风暴，他的儿子也是牵涉到了贿赂案件。 最惨的莫过于第19届总统卢武铉，曾经是南韩人心中最清廉的总统，却在下台后被人揭发他的妻子全良淑收受贿赂高达600万美金。事件才刚进入调查，就传出卢武铉跳崖轻生，成为南韩第一位轻生的总统。 朴槿惠遭到南韩民众轰下台，其实细数南韩历届总统，不少都是命运多舛，外传跟青瓦台的风水有关。 青瓦台的风水究竟有什么问题？曾在6年前与韩国堪舆协会过招的风水师张旭初，就曾听他们说起，青瓦台前后左右都存在凶狠的煞气。韩国的风水，很多破金，无法化解，很多路冲，转气转不过去，所以让他很困扰。青瓦台的正后方有一座玄武山，就风水学上来说，原本就是要让执政者有靠山，但任谁也没想到，玄武山的山形暗藏着一个风水隐忧。 从空拍图仔细分析，青瓦台后方的山脉形状就像是一把上了弦的弓箭，万箭齐发，朝着青瓦台发射，有如中国俗谚所说“背后拉弓，暗箭伤人”，意味着总统容易遭人算计。再加上山上明显凸起的诡异怪石，更是煞上加煞。 不管你前面后面都不能有凸，凸等于是代表所谓的凸煞，凸煞的话代表会有小人。青瓦台左方代表富贵、事业成就的龙边山脉，却遭到对面虎边山脉压迫，形成白虎压青龙的白虎煞。 不怕青龙高万丈，只怕白虎回头望啊！那女孩子的总统都很怕白虎，白虎咬白虎，阴克阴一定会败。 巧合的是，朴槿惠事件就是因为闺蜜崔顺实过于做大，掌握权力，借机敛财，甚至最后开始干政，最终反扑朴槿惠。除了白虎煞之外，这山明显就是一个破军格局。它的山形的话，它是一直往下踩，它踩上来一点点，它又慢慢往下去，所谓的败笔。倒
币。还有学者透露，青瓦台在整修时曾经挖出一些做法的道具，因此南韩人民开始揣测，这一切会不会是日本人在搞鬼？对啊，日韩合并以后嘛，日本就必须在这个首尔找一个地方嘛，这个处理国家大事嘛，就建立了所谓的日本总督府。原来这青瓦台的前身其实是日本总督府官邸，直到1948年大韩民国成立，继续沿用作为韩国总统府，并改名为景武堂。但在1960年尹普善总统上任时，因为与命盘相冲，再度改名成为今日的青瓦台。青瓦两个意见里面的分析，就所谓的财仓气鬼，但是青瓦这2个字来讲，它是必败。风水学上，青瓦台这名字好，会为国家带来财富，但败就败在青瓦台的正门竟然对着前朝皇宫的后门，意味着这财富会来的不干净。总统府那么大的总统府门关门对门，所以变成总统就会想要拿钱了，就送钱来嘛，送钱来谈嘛，等等嘛。总统只要发一个讯息说某月某日要跟大企业举行早餐会，他们大家心中就有数了。现在的李在镕被抓了就是这样。在韩国，过去因为出口导向的经济形态，政府长期扶植大企业，撑起了国民所得，却也让财阀犹如八爪章鱼般与政府纠缠不清。如果把总统府换到别的地方去，会不会有那样的结果？不知道了哈。真有无形的风水在暗中作怪吗？看到这么多届的总统下场，未来的韩国总统必定会有所作为，不是搬离开青瓦台，要不就是改变政商文化，否则恐怕这总统魔咒会持续下去。